那这个 function 跟 M 有关系，我们已经谈过好几次了。我们说如果是 M， 当 M 等于1的时候呢，当 N 等于1，或是 M 1的时候就这样一个光栅。当我两道光栅的时候呢，它什么时候会等于0啊？很奇怪的，0在这时候才会有，其他这个东西都是亮点呢，都是亮，只是很亮到比较不亮而已，很亮到比较不亮而已。当我再继续往下走的时候，3的光栅就等于 M 等于3，有三颗原子摆在一起了，结果呢，它开始什么时候会开始会觉得没有亮点，亮点这边都亮，但在慢慢缩小，旁边的几乎不亮了。反正几乎不亮了，我就觉得用黑色来表一下，几乎不亮了。所以你看到有光栅，但有点小亮点在那里，我把它擦掉，其实它有。那当我就越来越多的时候，四个、五、六个光栅，我的宽度有没有变窄？我宽度有变窄，我宽度有变窄，我宽度变窄了。那我要再告诉大家，我用这个再分析给大家看一下。如果你因为你考试了，所以我就假设你应该懂到相当的程度了，因为我们借了考试帮助你把它记在你脑海当中的。我的光栅的时候距离是 A， 所以 AA 不 A 的距离，所以这个呢 equivalent to A 分之一、A 分之二、A 分之三，有没有？请问一下，当我 crystal 呢，我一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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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越来越大，比如说有六个，六个 m 等于六，请问 a 有没有变 ？a 是固定的，所以 a 是固定的话，我的 maximum 呢，这是固定在那里头的。换句话说，我的 a 是什么？在我原来光栅的 a 是有 real space 的 spacing， 一度空间的。A 分之一是它的环境格，环境格点不会变动。现在我变胖了，我把我材料 MNL， 我 M 往这边走 ，N 往这边走 ，L 往这边走。如果 M 非常长 ，M 呢非常窄，那 L 非常长，它就变成什么薄板，变成薄板。如果 MNL 都一样，它就变成方块。我的形状呢是用 MNL 来调的，但我调它的时候，我改变什么？我改变我的这个宽度，每一个点的宽度，环境格点的宽度，环境格点的宽度从很宽慢慢变窄了，慢慢变窄。环境格点的宽度，亮点的宽度，我待会会跟你讲为什么它是环境格点，那它就慢慢变窄了，会产生到是环境格点的宽度慢慢慢变窄了。环境格点会产生亮点的。那如果我现在把它变成为100个，它就变得很窄，但是我们材料不会只有100个，因为一公分的话大概有10的7次方个，10的7次方一公分大小，如果我真的是钱很拮据，我就买个一微米的黄金的宽度就好了，一微米，小小的，我没有什么太多的本钱，一微米，那我仍然可以，大概一微米大概多少个？多少个 A？ 十的七次方是一公分，一微米十次方，十三次方，至少比这个大十几倍，得一百一千，至少一千个，然后它可能到一万个，那缩小的话，那就非常非常细的，非常非常细。但是我如果把它变满了很大很大很大，它就越来越细。我如果把它缩小变成两颗原子小小的，它就变得很宽，它就都变得很宽。这个是我们外面的形状不会影响我反晶格点的结构，但会影响我反晶格点产生绕射的宽度到底多宽。这个 shape 会造成的，到这没问题的请举手。shape 会不会造成这个？所以有这个观念以后，那我们来看看数学上怎么去处理它。数学上其实就是这个样子而已。所以我们最在乎的就是宽度由哪个地方来可以思考呢？就第一个发生 minimum 的这一点，这一点
产生零的那一点大概在哪里发生的，所以呢我们就做一个数学上，那 sin m alpha 除以 sin alpha 括号平方，第一个零点发生在哪里，发生在 m alpha 等于 pi 的时候啊，或是发生在呢 m beta 等于 pi， 这边写错了，把它删掉哈，没有 sin，发生在 m alpha 等于 pi 或 m beta 等于 pi， 哎 l gamma 等于 pi 的时候，发生在那里，发生在这个时候。那所以我们就把它带进去啊，所以我们带进去，我们先来考虑 alpha。所以 alpha 呢就会等于什么呢 ？alpha 是等于二分之。Alpha 我们说等于二分之 d 到 a，d 到 a 如果要等于 pi， 那我们就把它带进去。d 是怎样 ？delta k 减2 pi g 就是 d，d 到 a 等于 pi， 所以二分之 d 到 a 等于 pi， 所以 d 到 a 就等于2 pi， 那我们就得到这个，这个乘以。等于 2π 除以 m， 所以 mα 等于 π 这个条件。那同样道理呢，我们有 β，mβ 等于 π， 我们就得到 delta k 减 2π gd 等于 2π over n。那下面一个条件 ，delta k 减 2π g doc c 呢，就等于 2π over l， 这是我们第一个 minimum 的。换句话说，我就可以把它写成我们平常在画 Aversphere 的。我们的 Aversphere 画法呢，就是 delta k 除以 2π， 就是 delta s。这是 s， 这是 s prime， delta s， delta s 等于 delta k 除以 2π。如果我们跟 g 呢不交在一起，不等于零，然后 d 到 a 呢刚好等于 m 减一，就是我们这个条件。我们把 2π 除过来，就这个条件。那我们在 b 轴呢，就这个条件 ，c 轴就这个条件，是一模一样的。什么时候会有 loss 呢？就小于它就可以了。所以我们就是 i 不等于零，就小于它就可以了。小于它就不会等于零。因为我们到时候出来的那个 intensity 是有的，是有的，这是什么时候产生的 ？shape 会造成的。如果 m 是无穷大，这就等于零 ；n 是无穷大，这就等于零 ；l 无穷大，它就等于零。所以我 delta k 就会等于 2π g 才有 loss。现在 m、n、l 是 finite， 不是无穷大。它就有生存的空间，它 不等于零的时候，仍然会有 loss。这个就是所谓的 shape effect。那为了帮助大家有点了解，所以我画一个图，帮助大家了解。这是未来你在做研究的时候 ，TEM 电子绕射，你常常电子打过来的时候，电子没办法穿透太深。因为电子给它能量穿透的时候，能量一直损失掉，没有穿透。但是一百 N 重或一千 N 重都有可能，都可以。所以假设你的材料是一百个 N 重，你说怎么办？拿到一百 N 重才把它磨掉啊？要用机械法磨掉，或是用 ion 把它打掉、打薄，慢慢打也可以打薄。假设一千，加一百个 N 重，但你的宽度是一百个 micron， 这一百个 micron， 那我们会发觉。反晶格点的相对位置成型的结构 FC 变 BCC 啊 BCFC， 它结构不会变，但它反晶格点那一点呢会有点变动，会有点点变动。那我在这边先跟大家简单解释一下，我画图不是很漂亮，不过勉强一下啊。如果我这边有反晶格点，
啊，我现在有个 Eversphere。我画过 Eversphere 过来，哦，我有 Delta S 打到这里，结果我打到这个地方来，偏偏呢就跟我的反晶格向量呢，有个小小误差。假设我 G star 在这里，我的 Delta S 呢就是跟它有点变动，所以我把 Delta S 呢把它画在这个地方，让大家放大，帮助大家了解一下。对啊 ，G 有点变，我 G star 在这个地方，那有点小小的，小小的，我这边有小小的，假设是 D 除以 2 派，就小小在这个地方。那现在呢，这两个不太一样 ，delta k 减 2 派 G 又不太一样。但是我因为 shape effect 这理论是不 shape effect， 结果他发现有了，但事实上呢，我们是 eversphere 跟这个点，这原来是个点，那点在这 G star 的点，这 G star 这个点呢，跟我的 delta S 那个点呢有点小小距离。但现在因为我的 M 也变小了，把它变，假设我的是刚好这个是在 A 的分量，假设我现在算 C 的，这 C 的分量，因为我在往 C 走 ，C 的分量，假设我 L 呢把它变成为100个 angstrom， 结果呢它就变大了，这个变，这个我可以条件刚好我这个减下来，这个向量的分量在 C 轴的分量呢小于它。这时候我开始在这边产生有绕射，这就 equivalent， 就好比，就好比呢另外一个思考方式，就好比呢，我们的反晶格点呢就这样往上跑了，是往上跑，反晶格点就往上往下跑，因为我的 L 分之一 L 非常小，就好像往上跑了。所以我反晶格点往上跑，往哪个方向跑？往西轴方向跑。所以西轴方向跑是因为我 L 的厚度变薄了，所以西轴方向就变直了。那如果我在这里呢，这个 MN 呢是100个 micron， 是很大的 micron， 100 micron 除以下来，这变得很窄，非常小。所以 delta k 除以 2 pi g 也要非常非常准确才会有，因为我的这个 n 跟 m 呢非常大，这是100个 angstrom， 那是100个 micron， 那离它非常大，差1000倍，所以呢，原来它变宽，看起来很宽，这么宽，那切要切成1000倍，小小的，所以我在 x 轴方面，在 b 轴方面都变得非常小，但我在 z 轴方面变得比较长，我反晶格点呢？好像变拉长的，是因为呢 ，z 轴方向的 L 呢比较薄，所以它往那边拉长的。但我反晶格点在 x 轴方面跟 y 轴方面，因为 m n 都很大，所以它没有变宽，所以它的形状呢就会变成为类似柱状结构。这柱状结构我把它画下来，就会长成这个样子。啊，这柱状结构。这柱状结构我画的还不够好，因为呢我笔不够细，细到你想想看嘛，这个差几倍，差几乎1000倍 ，micron 到 nano 差1000倍啊，不是差1000倍，对不起，差1万倍啊，因为 angstrom， 所以差1万倍，那我没办法在 x 轴、y 轴方面把它缩小变1万分之一的厚度。因为它差距很大，所以这个叫做 shape effect， 就是我外面的形状改变了反晶格的 shape， 但是它没有改变反晶格每个点之间的结构，之间的结构是由 A、B、C， 它是 B、C、C、F、C、C 这个来决定，由 lattice unit cell 的结构来决定 ，lattice unit cell 的结构。决定我的架构是 BCC 或 FCC 或什么，
但是我的 MNL 的胖瘦的 shape 决定我反晶格点的形状。这反晶格点形状，因为我现在把它涂出去了，往 Z 轴方向变大了，我往 Z 轴方向变长了，所以呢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就在我这个给大家的图中间，你可以看得出来，原来呢 ，S 跟 S prime 呢，如果按照这个法子画的话，原来反晶格点在正中间点，它是不会有交到这一个平面，它不会绕色。现在因为 shape effect 它产生了绕色，这就是所谓的 shape effect 产生了绕色，那也就是我所说的一招半式，一招半式。那请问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的请举手。好，我再次讲一下，所谓一招半式其实是一个有趣的字眼而已。我仍然要告诉大家，最重要的是两手策略，左手拿着真正的晶体，然后把它变成反晶格。如果有 shape effect， 顺便把 shape effect 给它调整一下，所以变成含有考虑 shape effect 的反晶格。右手拿着 Aval Sphere， 然后把它并在一起。左手处理晶体，处理反晶格，不管有没有 shape effect。右手呢处理什么光或电子，可以改变它的波长，改变波长，波长越大，球壳的半径就越来越小。波长越大，球壳半径就小；波长小，球壳半径就大。改变它入射的方向，决定我 delta s， 把这两个并在一起，会不会产生绕射？有就有，没有就没有。绕射条件就这样。知道它有以后，就用我们 structure fidelity 算它的真正的 intensity 相对大小。这大致上我们的 X-ray 绕射或电子绕射理论。这是基础，也就是今天所谈的。所以如果你不清楚，未来可以在今天的录影带来看。我因为今天从头讲到尾，应该有，有没有问题要发问？理论上走到今天，这是我们课程大概走到三分之二，那我后面给一点广告，给我两分钟时间，我广告一下。哎，他怎么没有啊？我们的进度还好啊，我们进度有点超前一点点啊。今天是12月5号嘛啊，差不多了啊。不是，今天12月3号，所以我们进度有点超前一点啊。我们在未来呢，我们会跟大家谈一下 X-ray， 电子绕射，还 TEM。我们花的时间大概我们应该很快就可以教完，那但是我希望大家了解，我想要告诉大家的东西，大概全部都告诉大家了，大致上，因为结构应该越来越清楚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带领大家进入。点群论、空间群论记得这样让你对结构有点了解。那我希望大家把那个结构变成反晶格的结构，包含 shape effect。我也希望大家了解所谓的 Aval Sphere。未来我会在 X-ray 绕射跟电子绕射告诉大家怎么去用你已经学到的，怎么去用它。怎么去用它是我们未来一个月的重点。那如果你对以前所学的不是很清楚，我建议你留下来跟我讨论。我们今天上课到这里，下课。